民女见过赫连殿下，怎么了？看你们这副神情，是不喜欢我这身打扮吗？哦，我不去便是，殿下不用为难的啊。本王现在终于明白，你对本王是情根深重啊！你不怕危险，宁愿令世人误解你的容颜，也要随本王赴宴。我赫连正当真是三生有幸，因此，本王现在看到你这般的容颜，当真是世上最美的模样。服。首相姚英之女姚阳慈觐见。臣女姚阳慈参见贵妃，贵妃如意安泰。迎身吧。你就是姚相之女姚阳慈，近前让本宫看看，这位久闻大名的大才女。臣女愚钝，不敢担贵妃谬赞。亲军都督邱尚奇之女邱玉洛觐见。臣女邱玉洛参见贵妃，贵妃如意安泰。迎身吧。谢贵妃。今紫光禄大夫徐天泽之女徐如梦觐见。玉洛见过梅姐姐，姐姐一发秀美了。玉洛妹妹，还不快快觐见公主殿下？臣女邱玉洛参见公主殿下。早有耳闻，殿下国色天香，今日一见，当真是惊为天人呐！你是邱都督的女儿？那你是不是认识一个人叫魏之啊？臣女不曾识得此人呢，敢问殿下啊，那没事。本宫与你没什么可说的，过去吧。迎身吧。谢贵妃。亲军都督邱尚奇之生女凤之薇觐见。民女凤之薇参见贵妃，贵妃如意安泰。你就是邱都督的生女，这长相还颇为清奇呢。贵妃谬赞了，民女的样貌不但清奇，还颇有知晓而提之功效。真是个有趣的小娘子。嬷嬷，把我的金壳子赏赐于她。是。平身吧。多谢贵妃。尚书左丞周世昌之女周东陵觐见。你是邱都督的生女，那你认不认识一个人，名叫魏之啊？魏之，你认识吗？启禀殿下，那个
未知就是民女的表兄啊。真的？啊，那你快给我讲讲，你的表兄怎么样？你快讲讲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18年前的冤魂犹在。莫非，这密函到底是何用意啊？莫非，琪儿已经长大成人了？无论母妃有何难处，只需告诉琪儿，琪儿定有办法保母妃无虞。燕妃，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可天知地知，为娘自己亦知。18年前，是我害了他的性命。起来吧，母妃。母妃，母妃天性纯良，彼时定是被那常氏所利用。不过如今母妃也真是糊涂啊！这牌位若是被别人看见，岂不是惹出了滔天的大祸呀？如今六王兄由于将那当年的旧案翻出，势必会引起常氏的警觉啊。这也是今日我早早召你来的原因。母妃，这是何物啊？你自己打开这锦布看看。金龟，这本是昨日我备的寿礼。想在宫宴的时候献给陛下，可一早子因几次三番要用贵妃赏赐的锦盒装置礼物，我甚感奇怪，这才发现这金龟居然在我的宫中出现。常贵妃，这是要将你我二人赶尽杀绝呀！他若定要将我儿子置于死地，我便现在就去向陛下自首。母妃，母妃，母妃不必心慌。此刻面圣没有凭据状告常氏诬陷母妃，也无法防范他不会有下一次，只不过是先折了自身罢了。可那如何是好？视而不见，佯作不知。朵儿姐姐好，贵女客气了，奴婢不敢当。姐姐，您是在贵妃驾前行走的人，这身份啊，自然要比我们要尊贵得多。姐姐，贵女有何吩咐？妹妹就是想知道，今晚宫宴上，楚王宁毅会就坐何处？
闺女且安心，奴婢随即向贵妃禀明，将闺女的座次安排离楚王左近。那妹妹在此先谢过姐姐了。放肆！是你，你好丑！你怎么能想到这个法子啊？你不怕丢脸吗？我开始好奇了，好奇这赫连珍看到你这副容颜，她会是什么表情呢？你嘴里是什么？谁叫他纠缠不休啊？反正这皇宫内无人识得凤之威，若说是丢脸话，那也是他赫连珍丢脸。你还说我睚眦必报，你也好不到哪里去。他可是堂堂的京师王子，他倾慕于你，你就这么戏弄他？长成他那副模样，谁稀罕他倾慕啊？那要长成什么样的容颜，才配得上你这张绝世容貌的脸呀？臣女华宫梅见过楚王殿下。臣女邱玉洛见过楚王殿下。殿下这是在聊什么？这样高兴？为什么不回答本王的问题？这位贵女，楚王殿下正在与民女比对容颜。民女以为楚王殿下不但比我美，甚至比大多数女子都美。二位贵女可赞同民女的说法呀？你长得这么丑，但这么会说话，顺耳，顺眼吗？你就长得如此丑了，也比这宫里所有的庸脂俗粉好看100倍。梅姐姐，这凤之威呀，无耻得很呢。有一次，楚王殿下来我府中做客，不知羞耻的凤之威直接有意勾引楚王，被我母亲赶出了家门。没想到如今还有脸来参加宫宴。就凭他这样的容颜，也敢觊觎楚王殿下，真是不要脸！姐姐，你可不知道，他是故意扮丑的。故意？这天下还有女子会故意扮丑自己的？听闻他是跟着京师国的赫连王子一起进宫的。这玉洛猜想，他既想进宫见楚王，又不喜欢赫连州，所以嘛，我看他还真是心机深重。玉洛，你快跟我讲一讲，他都有什么所长啊？他哪里有什么所长呀？他只有连女学都没进过。当真？嗯。依兰宫。
叶儿，叶儿，母妃来呀！母妃，你在哪儿呀？谁？你是谁？为何会在这依兰宫里？你是灵英姑姑，我是宁毅啊！你还活着？你还在这宫里？灵英姑姑，我是宁毅，我是宁毅。母妃忌日，她显灵了，让灵英姑姑和我在这儿重逢。你的眼睛怎么了，姑姑？灵英，只是奴婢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说多少遍，你们才能信得过我？难道之前有很多人来问你吗？来逼迫你说什么吗？宁姑姑，我真的是宁毅。我母妃红逝之前发生了什么？我母妃不是暴病而亡的，对不对？灵英只是个奴婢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姑姑，你要怎么才能相信我是宁毅？我小时候爱吃你做的醍醐饼，只有你做的我才吃。我是宁毅啊！我真的是宁毅啊！我是你的义儿。这18年你去哪儿了？你还活着，为什么不跟我见面？是你，果真是你。是啊，姑姑，姑姑。你不是就想知道燕妃是如何轰制的？那你便听好了，她的确不是暴病而亡。我知道，母妃一定不是暴病而亡，是有人害了她。是谁？是谁？害死她的是你！燕妃为义而死，燕妃吃了所有的苦，都是因为你。你没有眼盲，你可以睁开眼睛看一看，这依兰宫，它才是真相。这依兰宫里一切都是假的，这从来都是燕妃的地狱。姑姑，姑姑，不是。从今往后，下旨封禁依兰宫，擅闯进宫者杀无赦。究竟做错了什么？你骗我！你骗我！你
怎么了？下雨了，你快去躲躲雨啊！宁毅，滚！滚！儿臣参见父皇。平身吧。不在你母妃身边陪伴，何时来见朕呢？父皇，儿臣有个不情之请，还望父皇成全。说来听听。儿臣知道，自从父皇降旨，将立储密诏放入金柜之中，朝堂之上便不乏议论之声。既然你言及此事，朕倒很想听听你的想法。回禀父皇，若儿臣全无半点好奇之心，那便是欺君之罪。不过，儿臣所想，却是为父皇感到欣慰，为社稷有托感到欣慰。雷霆雨露，俱是君恩。只要那金柜之中乃是父皇所愿，那同样也是儿臣所愿。你能有如此通透的想法，朕当真欣慰。说吧，这与你那不情之请有何关联吗？有何关联？儿臣此刻也不敢妄自揣测。父皇，儿臣只想让父皇务必相信，无论何时、何事，儿臣与母妃对父皇之心从未改变。儿臣一直都是那个听父皇话的齐儿，母妃也还是那个视父皇为天的王氏。请父皇明鉴。很好，朕便应允了你。儿臣叩谢父皇大恩。谢父皇。看来，朕要给皇子们添把火了。你进来的时候没有被人发现吧？不知道。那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不知。这是我母妃生前生活的地方。那也就是殿下曾经生活过的地方了。 8岁之前，我就一直在这里。但是我昏迷之后，再醒过来，就再也没有回来过。哎，既是你母妃故居，怎可随意烧了旧物？
万一毁了什么有意义的东西，岂不后悔？人都没了，这些都是身外之物。当真，千真万确。走，去找寝殿。是。那是我母妃的画像，是我父皇亲手画的。只有至亲的人，一笔一画，才会如此惟妙惟肖。可是这画像怎么？你怎么换上女装之后，就开始扭捏了？我不是说了吗？人都没了，都是身外之物。我是怕你睹物思人。你怎么没有刚才丑了？你知道，随意诬陷他人私闯进宫，可是死罪。奴婢不敢欺瞒贵妃。贵妃，小女刚刚听闻此事，也觉蹊跷。究竟是谁会有这样大的胆子？但仔细想想，今日进宫赴宴的也不全是世家贵女、皇亲国戚的，就觉得极有可能。还望贵妃明察。姨母，姨母，今天你这儿还挺热闹哎。这奴才禀告，有人私闯怡兰宫，又眼神不好，说身形像个女子，要我看啊，就是捕风捉影。竟有此事！今日可是父皇的寿辰，若真有人冒此大不韪，那到时候触怒了父皇，姨母你也难逃干系啊！你可是后宫之主啊！来人，在。去给我借一队金羽卫，跟本宫前往怡兰宫。是。雨停了。母妃薨逝之后，这怡兰宫就成了禁地。父皇下旨，任何人不能靠近此地，若有抗旨，斩立决。你这么莽撞的来到这里，应该已经被他们发现了，也一定会借机生事。我现在是凤之薇，一个面貌丑陋的民女罢了。陛下宽慈，不知者不怪，不会拿我怎么样的。包围怡兰宫，一只苍蝇都不能放出去。那我们的人来了。殿下，你快去找个隐蔽的地方躲起来，我去认罪，大不了就挨几个板子罢了。嘿，本王担心的是，你被认出来是未知人，那可是掉脑袋的。来。
殿下，你不能进呐！你难道忘了陛下的旨意了吗？无诏不得入内，否则斩立决呀！殿下，你忘了那前年才进宫的惠美人，她是怎么死的了吗？姨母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呀？嬷嬷说的对，既然如此，去请旨陛下搜查宜兰宫。是。讨旨搜宫。是陛下。这常贵妃好大的火气呀！何人招惹了她？这是又要搜谁的宫院呀？回禀陛下，是搜宜兰宫。又是为了宁毅？陛下圣明。如今常贵妃带着金羽卫把宜兰宫团团围住，里边的人出不来，外边的人进不去呀。抗旨的心思不正，遵旨的也未必纯良。朕要休息，谁不见？遵旨陛下。如意，怎么怕丽萨死里？所以日落足语。母妃，你有冤屈，所以才已魂魄不散。今日既然见到儿臣，就把冤屈告诉我吧，儿臣一定会为母妃伸冤昭雪。如意，多么怕丽萨苏里，所以米那莫诺。好，儿臣记住了。儿臣一定会为母妃讨回公道，手刃常氏罪人。启禀贵妃，陛下歇息，不见。回宫，今日只是谁再敢提及，本宫绝不轻纵。母妃，你一向手段果敢，心思澄明，怎么会看不出这是宁毅故意为之的呢？千万不要相信这些怪力乱神的东西。不，母妃看见了，真真切切的看见了。这么多年，我以为我已经忘了雅乐那个贱婢的模样，可今日方知，她的一颦一笑、一举一动，都在母妃的心里。她是来索命的。母妃，相信儿臣，你看到的一切都是那个宁毅，因为他找不出任何的证据，所以装神弄鬼来吓唬你的。千万不要上他的当啊！一旦露出端倪，以父皇当年对雅乐的盛宠，我们母子俩就没有退路了。一定要醒一醒。
妃只要先借你父皇之手除掉王才人，雅乐即便是真有魂魄，我也能令他魂飞魄散。生儿，母妃的妆容可还整齐？儿臣的母妃必定是艳冠六宫。母妃，千万不要忘了，父皇寿宴之时，一定要办妥儿臣纳妃之事。儿臣还想凭此增添羽翼。对，本宫的皇儿身份尊贵。哪一个朝臣之女不想攀龙附凤？今日依兰宫搜供一事，貌似不了了之了。你可知是何缘故啊？下，今日乃天长节，想必贵妃和殿下不愿意惹什么是非，惹陛下扫兴。真的天长节，只怕是给他们搭了个戏台子。这一个一个的，怕是急着要粉墨登场了。楚王殿下，殿下在想心事？没有。楚王这是怎么了？今天不是他父皇寿宴吗？一直黑着一张脸，好没有修养啊！今日既是他父皇的生辰，却也是他母妃的忌日。难怪啊！陛下，生儿时常提及姚相之女姚阳慈，人称天圣第一才女，琴棋书画无所不精通，贤良淑德，乃天圣贵女之首，想必与生儿足堪匹配。不知陛下意下如何啊？遥相之女，好，很好。那陛下可是答应臣妾了？真是妙哉！韶宁公主父皇福泰安康，万寿无疆。真不敢相信啊！朕之爱女，竟学得如此曼妙无字。韶宁谢过父皇。皆因儿臣实在是想不出来，这天底下还有什么珍奇异宝是父皇没见过的。思来想去，也就只有儿臣亲自献丑，以博父皇一乐。韶宁有心了。父皇的寿诞，韶宁相信王兄们必然更加用心。
知道六王兄为父皇准备了什么寿礼呀？王妹挑的可真好啊！父皇，儿臣也备下我母妃用过的琴，儿臣想抚琴一曲，为父皇奏乐，不知父皇可准呢？楚王爷有心了。对了，贵妃，适才所请之事，陛下，今日大喜的日子，不如喜上加喜，请陛下赐婚生儿于朕之寿诞。皇子赐婚，喜上加喜，是个好主意。贵妃确是朕的贤妃啊！臣妾谢过陛下抬爱。生儿，还不快上来，谢过你父皇。先不忙谢恩，朕自私不聪，爷王妃早逝，楚王和老石尚未婚配，宁启也该纳一侧妃。不如借今日，众府贵女云集，一并为诸皇子各择一良人，来个五喜临门。哈哈，贵妃你看可好？五喜临门，好，当然好了。陛下所愿，哪有不好的道理？儿臣叩谢父皇。凭什么？谢父皇。哎，六弟，难道你觉得父皇所愿有何不妥吗？父皇，儿臣在今日无心选妃，还望父皇见谅。今日乃父皇寿诞，五喜临门乃是大吉之兆。可六王兄却要抗旨，这不是忤逆父皇大不敬吗？启禀陛下，公主殿下方才所言极是。今日陛下寿诞，五喜临门，乃是大吉之兆。倘若楚王殿下当真不愿选妃，本王或可来凑个数，也当作是我金师国对天圣陛下的祝福。贺连征，你敢！贺连王子，你也要与朕的皇儿们一起选妃？陛下，其实本王早已选好了。陛下赐婚即可。陛下，此女乃丘尚奇的外甥女。哦，陛下，使不得。陛下，民女无才无德，是万万配不上金氏王子的。陛下，请看。民女这副容颜，当真是怕折辱了赫连王子。启奏父皇，儿臣刚才婉拒选妃，实乃儿臣心中并没有所属之人。但方才我看见赫连王子初来我天圣，竟主意一位相貌丑陋之女子，让儿臣心生钦佩。想来一切都有因缘，所以恳请父皇出题选妃吧，看一看儿臣和各位兄弟们与各位贵女是否有缘，可好？当然，也请赫连王子和这位女子一同参与。
楚王这法子也是有趣的很啊，让朕好好想想，这缘分之事要如何来验呢？谢父皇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所谓缘分，一则在天，需天赐良机；二则在人，需心意相通。朕的试题便由此而来。陛下之题是令各位皇子殿下各书一字，在此间中。题目便是：这天地间，何为人之根本？诸位贵女可随机选择其一。倘若选择了哪位殿下的字，那便是上天恩赐良缘于二位。若贵女依据此字所解之意，与题字的那位殿下心中所想不谋而合，则为心意相通。臣女华宫梅愿抛砖引玉。此乃楚王殿下所题。臣女不知殿下此为何意。本王已经解了父皇的题，贵女看不懂吗？殿下明明没有解题。那就是本王与你并非心意相通喽。陛下，此乃一张白纸，这让臣女如何与殿下心意相通？怡儿啊，说说，这是何意啊？父皇，儿臣已经答了父皇的题，是他自己没有答上来。殿下，岂非是故意戏弄臣女？依本宫之见，楚王殿下并非戏弄此贵女，而是在戏弄陛下。贵妃所言极是。父皇赐婚，六王兄却推三阻四，你自己要父皇出题，却呈上一张白纸。今日乃父皇寿诞之期，你却一再与父皇作对。敢问六王兄，你究竟是何居心啊？这明晃晃的白纸，怎的少年越看越像那祭奠王者所用之物呢？大胆！
陛下恕罪，贵妃恕罪。民女只是想着楚王殿下这题解的，当真是妙极了，也是失了神。他何时解题了？他明明什么都没有写，只有一张白纸。那正是因为他什么都没有写，只是一张白纸，所以才妙啊。那你来解解，他这是何意啊？陛下所出之题，乃是这天地间何为人之根本。音律之根本，乃大音希声；形象之根本，在大象无形而人之根本。便如这张白纸，正所谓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人在这天地间，若能明白这个道理，便能做到不喜、不悲、不嗔、不怒，与天地共生，与万物共寿。所以民女想，这便是楚王殿下对于人之根本的解答，更是对陛下寿诞的祝福。好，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六王兄果真有大智慧，这位贵女也当真是才思敏捷。如此看来，适才宁记所写的答案着实是幼稚了。儿臣亦同祝父皇不悲不喜，不嗔不怒，与天地共生，与万物共寿。恭祝陛下与天地共生，与万物共寿。平身吧。谢陛下。等等，不知楚王殿下与眼前这位女子是否心意相通啊？父皇，请开恩。儿臣之前就说了，今日儿臣无心选妃。虽然这位贵女才智过人，但长相诡异，所以留待儿臣日后好好留心就是了。哎呀，行了，都下去吧。陛下，这回我们验验遥相之贵女与哪位皇子有天赐之缘啊？此乃燕王殿下所题。启禀陛下，是一个“爱”字。修行之僧侣，一生常伴青灯古佛，看破红尘，最终涅槃成佛。他们看似并无世间之爱，却有着普度众生之爱，并以此为毕生所求，乃称大爱。臣女想燕王殿下势必不会为世俗之爱所累，以此为题，焉是想借臣女之口来咏颂陛下，视天下百姓为心中所爱，江山社稷得以万世永存。父皇，姚氏贵女所言，字字皆为儿臣心中所想。
由此看来，儿臣与姚氏贵女乃是心意相通，恳请父皇成全。启禀陛下，臣女有个不情之请，望陛下恩准。说来听听。臣女请陛下恩准，另选一张书笺。姚氏何意呀？天定之事，岂容你另选？难道你要违背天意，违背陛下定下的规矩？臣女不敢。无论选到哪位殿下所题之字，都不会改变臣女的天定之人乃是燕王殿下。既然如此，何必多此一举？臣女只是好奇，还望陛下成全。朕也觉得好奇，准。谢陛下。念呐。启禀陛下，同样也是一张爱字。竟然胆敢有人弄虚作假，起哄于朕，哈哈！陛下息怒，想必，或许，是哪位皇子与生儿兄弟连心，题了相同的字呢？琪儿，不知你所题，所谓何字啊？回禀父皇，回禀贵妃，儿臣的确也提了此字。这么巧？启禀父皇，只怕姚氏他的天定之人很难分辨，不知是二王兄呢，还是七王弟呢？既然天意如此，只怕臣女福伯无缘嫁入皇家。陛下，时辰不早了，不妨看看几位殿下送来的寿礼吧。莫非你可当真相信这世上有佛祖？那是自然。穆非吃斋念佛这么多年，怎会不信呢？好，那今日无论发生何事，穆非只需相信佛祖会保佑你的，万万不要心慌害怕，尤其莫慌了神，说出不该说的话呀。琪儿，你我母子二人还是不要冒这个险了，就让为娘去向你父皇坦诚。穆非与儿臣同为一体，若穆非食言，你我母子二人将万劫不复啊！宣王才人魏王殿下进城贺礼，恭贺圣寿。
都办妥了，只是我不明白，殿下你这么做究竟是何用意？本王也只是推测而已。你要记住，只要大殿里响起女人的哭泣声，就开始。早1分不行，晚1分也不行，记住了吗？楚王宁毅进献寿礼。子子还营主，孙孙日月齐。寿春皆寿玉，万国尽前起。儿臣恭祝父皇寿比天齐。楚王献岷海通宝1枚。父皇，这闵国公真是心思巧妙啊！他私铸的岷海通宝，用的材料竟比我朝廷所铸长溪通宝少了1株还多。儿臣进献这枚通宝，请父皇借鉴这开源节流的妙法。放肆！安不忘危，臣所愿。愿思危困，必无危。父皇，明鉴。哼，好一个愿思危困，必无危啊！少渊，老奴在，替朕好好收着。老奴遵旨。凭什么？谢父皇。永寿宫王才人魏王宁齐进献寿礼。臣妾恭祝陛下颜开锦绣，命比乾坤久。好，朕长长久久活着，你也长长久久陪着朕，凭什么？谢陛下。金贵，王才人，这是何意啊？紫英姑娘，你这是从何处得来的此物啊？这分明不是母妃为父皇备下的寿礼啊！殿下恕罪，奴婢只是在永寿宫取寿礼，也许是一时疏忽，拿错了。原来这金柜，妹妹早已备好了呀。启禀贵妃，臣妾当真不知此物从何而来，又为何在臣妾的宫中啊？哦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？那魏王呢？你也不知道此为何物吗？回禀贵妃，此物看着像是父皇收藏传位诏书的金贵要略。陛下，陛下将后宫交托于臣妾，实在有余。如今竟有人在后宫仿造金匮，其心可疑。幸得上天庇护，在陛下寿诞之日奸计败露，还请陛下彻查此事。臣妾失职，自愿受罚。
魏王可有话说？儿臣始终只有一句话：雷霆雨露，俱是君恩。只要这金贵之中乃父皇所愿，同样也是儿臣所愿。儿臣想让父皇务必相信，无论何时、何事，儿臣与母妃对父皇之心从未改变。儿臣一直都是那个听父皇话的齐儿，母妃也还是那个视父皇为天的王氏。请父皇明鉴。七弟，为兄本与你是同心的。金贵之中，乃是父皇所愿，既是儿臣所愿。时至今日，你母妃宫中藏匿着这仿制的金贵要略，七弟不得不让人怀疑啊！你是想偷天换日，夺嫡篡位吗？没有，七儿什么都没做过，他什么都不知道啊！哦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那是王才人你一手操办的了。臣妾什么都没做过，陛下明鉴啊！七弟，听为兄一句劝吧，向父皇认个错，知错能改，父皇一定会宽宥你们母子。陛下，妻儿什么都不知道，陛下明鉴，臣妾也从未见过此物啊！陛下明鉴啊！王才人，你真的什么都没做吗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楚王殿下，你这是何意呀？难道你要包庇他们母子？本王有哪一句话是在包庇他母子？我哪一句话不是在帮着贵妃你，逼王才人说出实情呢？你没有听明白吗？陛下，夺嫡篡位乃是关系社稷的死罪，还请陛下将这母子二人押至宗正寺受审。王才人，这一幕是不是很熟悉啊？在你的宫里发现了原本不属于你的东西，之后你就犯下了谋逆之罪。是。就跟当年一模一样。王才人，休要胡言乱语，罪加一等。天理循环，报应不爽。18年前的幽魂有在，你还想一错再错吗？王才人，报应，报应啊！母妃，记得儿臣跟你说的话吗？无论发生何事，佛祖都会保佑你的。你什么都没有做。父皇，儿臣恳请父皇将宫女子音押下去，严加审问，方能知晓此事究竟是何人所为。陛下，王才人已经亲口承认有罪，还请陛下将他押至宗正寺。宗正寺本王很熟，本王在那儿度过了凄苦无依的8年。
那儿什么都没有，除了狱卒。我只能跟树木和窗外的鸟儿说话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你愿意让七弟步入本王的后尘吗？他可什么都没做。我的妻儿什么都没做过。对，他什么都没做，而你做了什么？我的儿子是无辜的。母妃，你做了什么？老天会保佑你的，母妃。陛下，母妃。是他回来了。是。他回来了。他回来了。他回来了。母妃，你什么都没有做。妻儿，婆祖也保佑不了我了。你什么都没有做，母妃。是我害死了他。害死了谁？你说。是我害死了他。王才人，说出来。我什么都没有做。母妃。陛下，都是臣妾的错，臣妾有罪。18年前，18年什么？18年前发生了什么？是我。陛下，传御医，传御医呀！公主殿下，请留步。公主殿下，陛下正需休养，请公主殿下回宫待诏。父皇现在龙体欠安，身边怎能少了本宫的陪伴？说不定见了本宫，父皇的病也能消大半呢。你且让开，本宫要见父皇。殿下，老奴也是奉命行事，请不要为难老奴。我看看今日谁敢拦本宫。公主殿下，公主殿下，请留步。公主殿下，父皇，父皇。父皇，少宁来了。父皇，你怎么病得如此重啊？少宁从未见父皇如此孱弱过，你吓坏少宁了。生老病死，世人常态，身为帝王也不能免。父皇，少宁不许你这样说。你来了，朕已病愈一半了。父皇，从前少宁生性顽劣，总是惹父皇生气。从今日起，少宁都改。少宁只求父皇快快好起来。父皇，你快答应少宁。朕答应你。真的吗？朕何时骗过你啊？父皇从未骗过少宁，少宁信你。你比你那几位王兄贴心呐。好了，朕累了，想歇息歇息。你先退下可好啊？不要，少宁要陪着父皇。公主殿下，御医们说，陛下要安睡养神，请公主殿下先回宫吧。我。少宁啊，父皇无大碍。
我，那少宁就先退下了。是你背叛在先，朕让你占卜国祚，你又欺瞒朕，可见这些年你在朕身边，竟全无半点真心。为何毒血给朕？陛下自是不世之才，自能国策万年，又何须我这小小一族女子占卜？这血吗？我也为义儿喝下了。当可保你们父子同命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卑职参见楚王殿下。太医令，看你们这个一筹莫展的样子，难道父皇的病有什么为难之处吗？启禀殿下，这为难之处，不是陛下的病情，而是陛下不肯用药啊。哦，我去劝劝父皇。啊，殿下，务必劝陛下按时服药啊。见过楚王殿下，殿下来得正好。给使，你也是因为父皇不愿意服药而着急吧？我去劝劝父皇。哦，且慢，殿下。方才贵妃与燕王殿下刚刚来过。陛下心中有些不愉，正好殿下来了，与陛下叙叙话，也许就好了呢。燕王母子也应该是来探父皇的病。父皇是因为什么事情心情不愉啊？哦，陛下并未召见贵妃与燕王殿下。楚王殿下，老奴多句嘴。这病重之人，最在意的不过是个孝字。哎，燕王殿下急躁了些。我懂了。可是义儿来了，快快进来。儿臣参见父皇。父皇，你怎么不爱惜您的龙体？讳疾忌医可不是您的性子。先放一放，朕一会儿再服。你先与朕说说，这2日朝事如何？下去吧。
父皇，您趁热喝吧，凉了药效就是了。朝中没什么大事，您喝完了之后，儿臣慢慢告诉您。不喝不喝，他苦了。父皇，您说这话像孩子一样，那儿臣帮您尝一口，看看是否像您说的那么苦。罢了，朕装病装的也虚烦了。一儿，来，陪朕议一句。陪朕议一句。父皇，还是让赵给使陪父皇一起吧。我看父皇跟赵给使这戏唱的挺开心的，儿臣都懂了。儿臣先告退。父皇。儿臣告退。这孩子知道实情，反倒起急了。陛下，这不正是楚王的一片孝心吗？